才能开再修车车一次吗？可以呀。艺术没关系。说这边快到。修好了，去在哪呢？他也要修理啊！你的车车都坏掉了。我是在修车厂修理呀。你要屁大声一点啦！屁！屁！我屁要大声哦！屁！屁！说好了。哎，出发了吗？没有。出发喽！我们要出发了。不要动，不要去带人了。妈妈，你爸爸救护车坏掉，要去修车厂。你要去修车厂。救护车要去修车厂。你看那个，它坏掉了。先去吧。玩屁大声！屁！屁！看我屁好大声！屁！屁！修好了。为什么你的修车车是屁？出门了，不是驾驶我了，快去，快来帮忙，快来帮忙！好，救援队请出动。快出动啦！你先出动。不行，你先出动，你转弯。转弯啊！你不要撞我的救援队啊！哇，还没挡到我哎！我挡到你了，你可以把他推走，把救援队推走，快点！帮我开走嘛。我帮你开走。你可以帮我开吗？不要。好啦，跟我开走。你先开，你开给我看看。我把它用倒。什么用倒？你坏掉了怎么办？拿去修车厂。好，去修车厂。走那边路平过去。是去来？是等着去来了吗？哦，你要跌倒了。我不小心啦。它转弯了。转弯了。为什么吗？因为修车厂没有认准。我们修车厂转弯，能一直转弯吗？哔哔哔哔，要去修车厂，是有火车，我们
往你这边吗？你看，必须我是来，哈哈。这装在你衣服上嘞，不能去过去呢。爸爸，去！不要撞我的救援队！不要撞我的救援队！我把它坏掉进修车厂。又倒，把它用倒了，这样就修理的。这火车